作为一个妻子，我的心情是焦虑不安。但是相对的，我跟明哲从大学开始，我们相知相恋20年，我们参与了所有我们认为应该要去投入的社会问题、社会运动。所以在面对未来的一些道路上面，我会继续去坚持我跟明哲的价值信仰，因为我们非常清楚的知道，这不是只有我们一个人的事情。诚如同我刚刚在面讲，他在台湾声明，他呢在台湾的公民社会已经去形成了每一个 NGO 工作者都认为自己会是下一个李明哲，甚至于是整个世界的 NGO 组织的工作者。所以我们认为把援救李明哲的一个行动，其实就是给所有世界的 NGO 工作者跟人权工作者一点小小的温暖。你无论在哪一个议题上面的坚持，你无论在哪一个位置上，你都要知道，无论你身处在什么样的一个险境跟劣境，所有认同人权公益价值的人都会站在你这一边。这个